这是我们无为的上头是第一套西面，第二套腊肉，第三套副餐。好了，啊，来，今天下午叔叔给你做一个无为上套餐西面哦，啊，西面卤肉，还有副餐但是少些菜点了，少些菜的。好像没豆腐，别的菜差不多都有了。那就记得煮的是的我们哪个是买些的，行了，吃好了，我们上给走，买菜。我们上街去了，给上又转去了，买豆腐。哦哟，你点这个保温啊，发麻直接。保温就发麻的很啊。上里头水8块钱。来，凉水下锅，肉炒一下，放入葱姜，葱叶子。嗯，哦，你这个出什么？这个好水啊，放入料酒，出西。我给你们和面。你和哈呢？地道的很。和西面加个些盐么子啊。该张也来了，煮在餐热，做下手活去。用水和面，手冲嗦嗦个。肉炒好之后拿出来吧，慢慢的洗净，用温水洗。这个新面嘛，就主要是这肉，这个那个肉到的这面就是好的。大道的婆娘，肉道的面啊。大道的婆娘，肉道的面，听着你们要小福。不能打，不能打，千万不能打，打要累的。那这人说大道的婆娘，肉道的面。这是上次的这个大料包，荠菜再加上些料就行了。老汤嘛啊。加入开水，没过肘子。开始上高压锅，你煮，不它断煮，计时8个小时。这个吧嘛就，这真又快又讲大啊！这个婆子嘛，细心面葱，着急的很。你摆的好啊，直接。你摆正正好，就像卖的一样。几个字嘛，就是标准的3套车呢。高兴了嘛，这得有模有样的嘛。有模有样的啊！上去了，开始先配菜。开始热菜啊，都要煮上，所有的菜热在里边。西面的配菜就全部焯完水了啊，木耳、倒豆、黄花、小绿菜、煎过的豆腐，这个豆腐必须是煎过的才好吃。然后胡萝卜丝。开煮，等等。我也想吃肉夹馍了。先捞出来2个这个钱吧。绝了！来看，开始。这3套车的3套啊，第三套要早餐，副餐就是。我们熬副餐遇到的就是黄背汤、枸杞子、沙枣子、炕下的这个枣鹅，还有这个果子干的那种皮，这就是有副餐的话可以有副餐，就那种专餐，我们副餐。然后桂圆就这些东西，都掺和了。稍微我给你和和。介绍副餐，介绍做肉子，这时间啊，好，快整。开水里面不接菜下进去。油炸豆腐也放进去，再舀上1勺子卤肉汤。哎，这个味道就这样极的好。其实做起也简单的好。调些洋么子，生抽调味，调个些花椒苗子。其实有卤肉汤了，再不用调料都行了。勾料开始勾芡，慢慢勾啊，先舀上1勺子，再放再来1勺子，放上些红椒，上洋丝，里头还得切些卤肉做啊。哦，对，这下好啊。有没有那感觉？就那个感觉。是不是？好。你太牛了，火车。太烫了，前不好了啊。
行了，味道好了就行，糊了糊不了，下好啊。不嫌好。热肉啊，直接是。小米糊了。哦。哎，这些慢慢的放着锅里啊，慢慢的啊。慢慢的。我骡子没开始直接有食欲。下面下面。最后放入这个菠菜，略好的菠菜和胡萝卜丝。哦，这还有这么材料啊？家说的提前放的头什么囊丢了嘛，团丢了，我也不知道。光喝上这个老汤香的很。上菜上菜，上头车出锅了，上头车出锅了。放了些油泼辣子，油泼蒜啊。再倒副菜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完整的3套车。第3套啊。第3套副菜。哦哟，这和店里直接香啊。我到车上必须吃这地方，好吃吧？好吃。今天就又吃上了。就是丰富不配。3套车。今天是不是不配饭吃？来，师傅不加面了，要给你这些骡子。哎，加面有骡子都不要紧，你吃饱啊，吃饱。哎，好嘞。谢谢。这还不从面上了？哎呦，那个是买下楼上。我干完了，好吃师傅牛逼了啦！你这是。这饭这个比这个苦啊。